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0年6月11日，星期四，欢迎来到财经能眼。能眼的会员网站是能联系到我的最后平台，网站的域名是3w 点财经能眼的全拼.com， 里面可以收听能眼各期节目的音频、文字，还可以在网站的会员专区里面提问，欢迎大家订阅。这几年呢，中国南方的洪灾可以说是越来越频繁了。以前洪灾可以说是10年一遇或者20年一遇，那么现在基本上是每年一遇。去年南方的洪灾就非常严重，高峰的时候是去年7月份，大半个中国400多条江河就超警戒水位，湘江呢多处是决口，近3000万人是受灾，死亡的人数统计不出来，基本上可以说洪水量是赶上了98年的大洪水。但是今年在6月上旬，也就是南方刚刚进入梅雨季节，全国受灾的省份就高达11个。你像广东、广西、湖南、贵州、江西、福建、浙江这些省份的灾情呢还是比较严重的。所以我看今年这个架势可以说今年的洪灾不会比去年差，不会比去年小。我们先来看一下受灾的情况，接下来呢，我将给大家分析一下为何国家的领导人和国家的官方媒体对洪灾这么冷淡。随后呢，我分析一下水灾的成因，并对今年的洪灾进行一个判断分析。最后呢，我将分析一下三峡工程在今年防洪中可能出现的比较大的问题。6月以来，中国南方是水深，北方是火热，所以用水深火热来形容说中国南北两地一点都不为过。我们干啥呢？那进来呢？来开车。不能。再看老公，进来再看他打红绿圈了，他不圈。我这个也是弄我点的呢。南方暴雨导致的洪涝灾害已经造成了11个省市区近300万人受灾，多人死亡失踪，直接经济损失是40多亿人民币。与此同时呢，北方出现了大面积的高温天气，持续性的高温导致像河南、内蒙古、安徽等一些地方出现了旱灾，可以说对农业生产造成了比较大的影响。所以今年粮食生产会受到较大的影响，不管是南方的水灾还是北方的旱灾。那么关于洪灾的情况呢，中国官方的报道是这样说的。中共应急管理部的信息就显示，6月2日以来中国南方地区发生入汛以来最强的降雨过程。广西的中北部、广东的中部、南部沿海、贵州南部、湖南中东部、江西中北部、安徽南部、浙江西部、福建的西北部等地方累计的降雨量就非常之高，达到了100到300毫米，共有120多个县市它的日降水量是突破了当月的历史极值。其中呢，你像广西的阳朔和富川，它突破了历史性的极值所以今年这个阳朔的水、桂林的水是非常之大的。那个门，哎呀，车都翻了。这个，在不方便。冰箱。当过1个小时，油水在降雨量2.7毫米，启用者正在严重被盗。现在我们这个农村雨跑了。
根据水利部门的监测啊，受降雨的影响，像广西、广东、福建、浙江、江西、湖南、贵州、云南，共计100多条江河发生了超警戒以上的洪水。那么截至6月9日14点，南方的洪涝灾害已经造成了广西、贵州、广东、江西、湖南、福建等11个省市的近300万人受灾，1300余个房屋倒塌。经济损失啊也是无法估量。可以说在这些受灾的地方呢，最开始啊最严重的地方就是东莞、广州等一些地方，主要是因为这些地方的强降雨引起了城市的内涝，可以说城市啊就开启了看海模式，而且街道变成河流，汽车在街道上面游泳，人在街道里面游泳，房屋里面都大面积的进水，这是广州和东莞的情况。随后呢就是广西变成了一个重灾区。广西桂林在7日的时候啊，就重大气象灾害，它应急提高到了2级。像桂林市和阳朔、永福等多个县就发布了红色警报，这是最高级别的。暴雨袭击之下呢，你像广州、桂林、荔浦市的马碾镇及多个乡镇的街道、路面都被积水淹没。网上的视频就显示啊，广西桂林阳朔县城以及多个乡镇的街道就变成了河流，老百姓的房屋、车子都被淹了，积水过腰，居民是撑竹筏在街上滑行。我看过一个视频呢，是阳朔的立交桥的2端被淹没了，那么只剩下中间的一节浮在水面上。视频的标题就是说立交桥变成了航母，可以说确实是非常震撼，非常惨。广西多处呢也发生了泥石流，有一栋房子啊整体就垮塌掉到了山谷里面去了，这是我看的一个视频里面的。哦，两下一起哦，帮手。那么像这样的情况还有多少呢？可以说不知道。还有一栋呢是临河的房子，看着就垮塌，掉到了河里面，不知道人员是否安全转移出来了。那么在广西是1人遭到了雷击死亡，超过120间房屋倒塌，多人失踪，32万多人受灾，农作物的受灾面积也达到了14万多公顷。当然还有很多人员的伤亡和财产的损失是统计不到的，这里就不细说了。昨天开始呢，你像广西的强降雨它就开始减弱，降雨的范围呢开始从华南向每年洪水的主战场，就是长江中下游开始转移。我专门去主管部门，也就是水利部长江水利委员会的网站上查了一下数据新闻报道是今年长江中下游地区进入梅雨季节呢，比往年早1周。在6月8日到12日，那么江南南部的雨带将逐渐北抬至长江中下游地区，就是说下雨的重点地区呢，从两广开始转移到两湖，就是湖南、湖北、安徽、江西等这些长江中下游地带。湖南它是属于湘江流域和洞庭湖地区，都是长江的中下游的重要水系。湖南的长沙、湘潭等20个县市发生了洪涝灾害，9万多人受灾，紧急转移了3000多人。一批工农业基础设施呢也受到了不同程度的破坏。而湖南也有4座中型水库是超警戒水位。湖南受灾最严重的是江华县，它出现了超过50年一遇的洪灾，最大降雨量呢是200毫米，最少是1人死亡，4人失踪。洪水导致207国道中断，近4万亩水稻等一些农作物就受灾了。那么长沙城南也是出现了暴雨，街道上有人游泳了。因为现在刚刚进入梅雨季节，所以我觉得对长江中下游更大的考验还没有来，还在后面。那么南方灾情现在是刷屏了国内外的社交媒体都是一些自媒体。现在推特上呢，到处是洪灾的视频和报道，阅读量和转载量呢也是超高，说明大家都非常关注。国内的微信公众号，你像朋友圈等一些自媒体也是纷纷发表关于洪灾的文章、图片和视频。但是一些比较惨淡的视频非常惨烈的视频，你像房子垮塌、掉到江里面去、山体滑坡的，基本上这样的视频很难发出来，都被容易删帖封号。而中国的官媒呢，也是一如既往对洪灾保持了低调，就像去年一样。那么不能说他们没有报道，
但是基本上报道是非常含蓄，数量非常之少的，而且有一些是美化灾难性质的报道。就像广东的水灾，老百姓看到的是汽车在街道形成的河流里面翻滚，把汽车的顶都淹没了，人家在水里面游泳，但是央视报道的却是广州珠江新城大雨之后美景。就是从这个角度可以说这是非常冷血非常无耻的一种报道方式。关键是呢，现在他们没有精力来报道洪灾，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的主要资源呢全部都投入了美国的骚乱报道中，他们呐喊助威都来不及哪里管得上国内泡在水里的民众呢？这就是网友们说的报道灾情基本上要看朋友圈了。那么后面我还要详细的说。而国家主席习近平呢，也是再次和灾情反向而行了，他跑到了干燥没有暴雨的宁夏去考察，就像当初躲避武汉一样，让人大跌眼镜了。可以说官员和媒体已经忘记了数百万在水深火热中挣扎的灾民，除了有限的枪械，那么对灾民呢就很少关注了。比如海外推特的小红旗是一个典型的红色媒体，他发了一条广西的推文就是说降雨之后天气放晴，空气很清新，水天一色，美景如画。他还问外国人羡慕吗？那么这个和央视报道广州内涝之后的珠江新城美景就是一个调子，一个无耻的调子。那么他们眼里可以说没有房屋倒塌，没有流离失所的灾民，没有街道上的洪水，冷血到令人发指其实看到这里确实让人非常寒心国内现在有一篇文章在自媒体上是疯传，它的标题叫做悄然消失的南方暴雨洪灾，里面有几段话写得非常好，我这里跟大家念一下。他说南方发洪水了吗？看朋友圈，一张张城市被洪水围困，高速公路被冲毁，汽车被困在孤岛的照片，触目惊心。但是看国内正规权威的媒体机构所推送的新闻又似乎压根儿就没有什么洪水，举国上下风平浪静。有好事的网友说，为了证明南方确实发生了暴雨洪水，他特意打开电视新闻，想看看南方究竟被淹成了什么样子。南方的同胞们还好吗？结果他看到的是什么呢？是电视台滚动播放美帝的混乱的局面，和主持人一脸幸灾乐祸的笑容。今天呢，有网友就撰文愤怒地发问，说中国的媒体人都死绝了吗？本能波及南方多个省市的暴雨洪灾，为什么就没有国内的新闻媒体来关注？没有现场报道，没有记者到一线去？为什么没有人关心南方暴雨灾区群众的遭遇呢？这个发问其实是一个天问，也是一个伪问题。媒体人没有死绝，只是他们的眼睛都瞎了，他们看不见南方的暴雨洪灾，更看不见暴雨洪灾之下的民生疾苦，他们只挑上司领导喜欢的新闻说。不管是死绝了还是眼睛瞎了，反正我的手机上各大主流媒体门户网站推送的新闻中很少有南方的暴雨洪灾。看上去这场席卷南方11个省市，淹城没路，毁桥断道的暴雨洪灾就像根本没有发生一样。不仅这次洪灾如此前不久南方某地发生的暴雨内涝，大片城区被淹，汽车像馒头一样泡在浑黄的洪水中，被洪水冲走的人声嘶力竭的呼救，似乎新闻媒体也没有报道过，也假装都没有看见。华春莹说不能呼吸，但是他们看到了国内的新闻，他能呼吸吗？我们都知道新闻媒体是靠新闻活着的，哪里有灾难哪里就有新闻，哪里有新闻哪里就有记者，就有新闻媒体人。还记得当年汶川大地震吗？多少媒体记者冒着生命的危险，历尽千辛万苦跑到地震的核心区，在颤抖的大地发回第一手新闻信息。为什么朋友圈的照片视频看上去损失惨重而且触目惊心的南方暴雨洪灾竟然会没有媒体人关注它了？我很奇怪。没事，你抱着我。你不要扶。抖音。或者说，假如新闻媒体人连暴雨洪灾泥石流都不关注了，那么他们又会关注什么呢？
这些都是他说的话，确实是说的非常真实，非常贴切，大家听了估计都会有所感动。而现实呢，确实是如此啊！现在中国主流媒体的精力全部都用于滚动直播美国的灾情、美国的骚乱，放在这上面去了。他们关心美国的动荡，关心美国老百姓的生死存亡啊，所以他们没有功夫关注南方的暴雨洪灾。南方肆虐的暴雨洪水啊，就这样在他们的镜头和报纸上、网络上就悄无声息地压下去了。那么就像中国政府4年援助国外6万亿人民币啊，这个数字也是非常触目惊心的。但是啊，中国居然有6亿人月收入不足1000块钱，可以说在这样的情况下，4年对外援助6万亿人民币啊，这是个什么概念？可以说非常荒唐可笑啊！这个政府到底是为谁说话，为谁执政的？中国现在的城市内涝、洪灾连连，和中国这些年城市大跃进和水利失修、环境污染和这些是有很大的关系的。比如这次内涝比较严重的广州啊，就整个城市的 GDP 和它的影响力来说，基本上是国际大都市了。但是它的城市的下水道建设呀，可以说和可以走人的巴黎、东京等城市的下水道是完全没法比的。而且广州你像地面的硬化过多，公园湿地绿化都比较少，它当然容易积水，水排不出去，所以街道容易成河流。这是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城市基础建设对下水道的建设太差。这不仅是广州啊，全国所有的城市都有这个问题。下水道是城市的良心，你下水道建不好，你上面路面上建的再光鲜，你有什么用呢？关键的时候全部露馅，对不对？老百姓死伤无数啊，很多内涝城市在城市里面被淹死的就是这种。这是第一个原因，就是城市的下水道建设。其次呢，中国水利建设的滞后啊，这也是洪涝灾害频发的另外一个重要原因。这些年水利建设的基础资金呢，可以说确实也不少，但是啊，都用在了大的水电站和水库的建设上，而水利建设资金呢，很多也被挪用了。很多地方的一些中小水库呢，年久失修，并险水库是遍地，失去了蓄水功能。其实这些中小水库啊，它就是一些毛细血管，其实最能发挥防洪水利的功效的。但是啊，现在都被废掉了。你像旱季干旱，梅雨季节呢无法蓄水，导致洪水泛滥成灾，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后果。这些中小水库没有发挥作用，中国的水利资金呢被浪费了。这是第二点。最后一个就是环境破坏和污染，也是一大原因。很多地方的河流湖泊被污染了，被堵塞了，被毁掉了，被填起来了。比如说像武汉以前呢是千湖之市，湖泊是星罗棋布啊，但是这些年基本上围湖开发房地产，湖泊就被填平了，消失殆尽，剩下的不多了。没有湖泊蓄水，所以武汉经常是看海的模式，这个和环境破坏污染是有很大的关系的。这是为什么中国洪涝灾害频发的3个主要原因。那么说到长江中下游的防洪呢，可以说就不得不说武汉，也不得不说位于湖北宜昌的三峡大坝。不管三峡还是洪灾，武汉的历年都是绕不开的一个话题。加上今年灾情的中心呢也是武汉，所以这个时候啊，关注武汉是更加有必要的。这就是武汉是否会2次受灾的问题。这2天呢，武汉已经拉响了暴雨红色警报，是最高级别的。而6月中旬的雨带呀，将维持在长江中下游地区，那么主要是武汉、两湖、江西、湖南这一块。所以1周之后啊，才是武汉强降雨的高峰。其实单单是三峡大坝下游它的降水呢，其实还不可怕，还好。真正可怕的呀是上游降水，而更可怕的是上游下游一起降雨。那么三峡大坝的泄洪和下游的洪水，它就会叠加，形成全流域性的洪水。那么这才是最可怕的。而每年6月下旬到7月初呢，基本上是三峡大坝上游的川渝地区强降雨的黄金时期。三峡水库它其实也只有600多亿个立方的库容，它装不了太多的水，是一个狭长的水库。那么枯水季节呢，三峡水库它要蓄水发电，所以下游呢就非常干涸，因为三峡大坝把水都拦起来了，所以下游的你像洞庭湖、鄱阳湖这2大湖泊可以说是长江之肾了，基本上都变成草原了。而在洪水季节的时候呢，三峡水库它为了流出库容来应对可能突然到来的洪灾暴雨，它就会提前泄洪或者加大马力泄洪。如果赶上下游洪水泛滥，那么三峡水库的泄洪就是给下游在雪上加霜，火上浇油。
自三峡大坝建成之后呢，其实一直它都是在这么干的。去年呢就是如此，三峡的泄洪其实是加剧了长江中下游的洪灾，不仅不能像建设的时候承诺的那样阻止百年一遇的大洪水，反而呢三峡让中下游是年年泛滥成灾。所以单单从防洪这一点上来说，三峡工程呢，它就是不及格的工程，就是一个水害工程。更不要提三峡它远低于预期的发电量，以及三峡库区的水质污染，以及带来的地质灾害和生态灾难等等。所以每年的洪水季节呢，我最关注的就是三峡大坝。去年呢，我怀疑三峡大坝变形，引发了海内外的广泛的大讨论。国内的像人民日报、新华社、中央电视台都开始信誓旦旦的说呀，三峡大坝没有变形。最终呢，还是经不住大家的质疑。三峡集团的专家和院士们呢，最终不得不承认，国内的新京报、人民日报很多报纸也不得不承认，三峡大坝有3厘米左右的水平位移。毕竟呢，三峡大坝它的坝体是由20多个独立的混凝土块拼凑而成的。水流、水压和气候啊，对这些坝块都会产生不同程度的影响，所以每个坝块它的位移，不管是水平还是垂直的都不一样。所以三峡大坝它确实在变形。如果三峡集团怀疑卫星合成的地图有误差的话，其实最简单的办法就是利用无人机飞到1到2千米的高空，它拍摄几张没有合成的照片就可以了嘛。它辟谣其实非常简单，但是一直没有这样的照片出来。可惜现在三峡大坝附近呢，基本上都是军事管理区，它不可能让你放无人飞机去航拍。而且三峡大坝坝顶和附近的景点呢，现在都开始被限制了，更是没有机会去求证。我曾经至少5次去过三峡，有2次上过三峡大坝的坝顶，确实是非常壮观了。那么现在要再上坝顶的话，可以说基本上是难上加难，需要特殊的通行证，一般的人根本去不了。很多时候啊，越是壮观的工程呢，危险性越大。你就像当年的板桥水库、三门峡水库都很壮观，最终三门峡荒废了，板桥溃坝了。所以三峡除了变形呢，三峡大坝它还存在混凝土开裂的问题，就是说混凝土它会有裂缝，这和当初混凝土浇筑的时候质量不过关其实是有关系的。当然呢，也有混凝土的技术水平达不到这样一个原因。其实这些都是三峡的隐患，这些问题可能在国内专业的水利媒体报道中啊，其实都能够找到的。世界大坝协会多次将三峡大坝列为全世界最危险的大坝，不是没有道理的。每年的洪灾对于三峡大坝可以说都是一次大考，三峡必然会成为举世瞩目的焦点。今年的洪水可能会比去年更凶猛，我希望看到三峡大坝能成功接受检验。当然，如果三峡大坝防洪出问题啊，我也会及时跟进报道。我将会跟踪三峡上游和三峡库区的降雨量，追踪长江的洪水流量和流速，追踪三峡大坝的泄洪以及长江中下游各条大江各个大湖的洪水情况，给大家带来洪灾的更及时的分析和报道。中共啊，可以说是兴起于水上，夹心南虎，对不对？我觉得它也会灭亡于水上，我觉得很可能是三峡大坝。当然我希望三峡大坝不溃坝，因为这是生灵涂炭的事情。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听，再见。